永州领任慈悲，今天是不是由您来代读呢？对，有点难哦。那后写来导读。好，谢谢。好，各位天贤晚安。今天由后写来导读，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勤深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印印出，摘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情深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红印到现存，青红印遗影，阳光普照到德阳。万般咸阳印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朋名师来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隐，善止遗止离苦轮。二六十所依，武器招言一记挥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一安。心明善难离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邪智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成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显灵台。应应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过苦海潮，是龙及公谷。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切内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七邪除秽是安宁，不入前言亨利贞。诵此佛经，不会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
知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咒，确保耳怯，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情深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印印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情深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贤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映道现存，青红映怡林。阳光普照道德阳，万般咸阳运大同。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蒙龙引，只宜至善离苦轮。260所依，武器招言银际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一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邪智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应开泰万象灾，善智慧朗朗，毕生行道内外功。理正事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祸苦海潮。是龙及肱骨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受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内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田园亨利贞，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。诵得真经文，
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颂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咒，确保耳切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元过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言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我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经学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
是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王赐令即下生，收吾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道下之年，若直从下念一到遍神通应大教，你常持直念两遍得超生，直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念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。时空。网络不顺哦，变成有一些英文没有念出来，声音没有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爱想其无诵经为向文，弟子信誓信礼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沈荣洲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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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各位先贤大德，后学早读到此完毕。各位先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感谢荣州领任帮我们导读，大家晚安。感恩哦。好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大家晚安，感恩感恩领任慈悲，组长晚安了，再见了，姜老师再见了，晚安。感恩哦，感恩护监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姜老师晚安，晚安。